宝儿，搬竹笋么？走，搬竹笋。快来看一下那个紫色的花够不够乖？那种漂亮噻。但是那个叶子很活人，就像那个禾麻草一样的，活到不得了，所以移民要注意点喽。走。哇，快来看，有竹笋长起来了那边的。哇，好多哟！你看，好粗。哇，安逸啊，好嫩呀！走。看你挨到的水边边的竹笋，哇，就是长得粗，你看嘛，好安逸哦。哎呀，那个竹笋起少起嘛，就是烂在专业林里。哇，这个搬竹笋是不容易啊！哇，这2根才肥的，好安逸哦！哇，好安逸哦！哇，那边还有根，快来看！哇，那上面才多。哦，安逸。哇，那根太长了。哇，那堆真安逸。哇，要全是那种搬起好安逸哦，都不用去钻林里。哇，快来看，那边有泡儿。哇，来看一下，那种泡儿蛮好吃的。那个就是说的栽杨泡儿，你们有没有吃过？咦，快来看那边的，发现个好东西，那边还有个竹芽儿。哇，你们见到过那个竹芽的不？哇，太稀奇了，还是把它放生了哈，给它。哇，好多哟！那个竹笋才叫多呀！哇，看你上头的，哇，又大又肥，哇，好安逸呐！哦，太安逸了！不搬了，不搬了，太多了，根本搬不完，走回去了，下回再来搬。